你这一天天的哈，面条不吃，粉不吃哈，这个饼不吃，鸡蛋不吃，非得给你就热热油条、热牛奶，真的是那什么贵宾待遇哈哈！赶紧吃，吃完滚蛋。都强调带回去的。棉被还是棉被。实在是这个地方太小了，放没地方放，全都搬到搬回老家去，反正家里房子大，随便你塞。还搬回老家去？不要搬到自己家去啊！这个晾衣架都是他那个什么装潢了房之后用不上拆下来的，装了红红再爬回去又省了，没这么长的车，上次见到皮卡，皮卡也没这么长，皮卡没那么长，放在那是另外一家哈，好的，你看这家伙贴个冰淇淋的起开你放啥放？这城里房子就是，就是没有乡下房子好用。我拿洗一个，就要洗一个东西，我就想你了。这就是钓鱼人的车厢、后备箱，真是个人才。看姑姑，跟姑姑拜拜。帅哥，我走了，我回家啦。姑爷要回家喽。回家喽。老了不回去，还去抽联用，去不去？继续你的联用大计。哼，我都是睡睡不着，吃吃不好，你还叫我的？别入神了。啊？700米后到达望城收费站。到达望城收费站。沿 G6001南昌绕城高速继续行驶84公里，向右前方进入匝道，到达新丹北收费站。嘿嘿嘿嘿，回来喽！走，要不要再去？不想理你，你有啥不想理我的啊？还不想理我，不想让你回去，赶紧回去干活。我干活是得干，人得干。那就把那鹅给提回来。这个人上了年纪，不适合出去了。出去的话呢，这个认床、认地方，感觉刚好住个三个晚上啊，然后住熟了。这个昨天晚上睡得还是比较舒服，可下次要出去就出去一个月，出去一个月这个地方待久了啊，就认了。这个条件反射就不那么强烈了。哦，晚上可以睡个好觉。哎，你傻子，你二傻子，你蠢蛋。二傻子在叫谁？二傻子叫你这个傻子。笑笑笑笑什么笑？眨一下的，摔死了，快搬下来，赶紧你来。马上你在找什么？要买槟榔啊。老板，下午去干嘛？啊？要个蛋糕吗？吃灌浆啊？灌浆噻。把我这个鱼竿，你包里面收拾一下，昨天打湿了。你觉得可能吗？怎么不可能？你家晒一下，去。嗯，保姆干活还得付工资呢，我连保姆都不如。昨天不是转了2000块给你吗？昨天是昨天的消费，今天是今天的消费。今天的消费啊？日结的，知道不？一巴掌呼过来。巴掌大一点。来比一下看谁的巴掌大。滚蛋。啊。
滚蛋。那觉得滚蛋。傻子。傻子。傻子。好，洗洗干净点，不然鱼都没得吃。哎，你包烂了耶。是坏了。我给丢了，行不行？大哥，你轻点。轻啥？大哥，轻一点，行不行？脏的哟。还没杀。你晚上就躺这里面。你也躺，我躺不进。反正你不是天天以前订的那个放冰箱吗？这也可以。等你百年之后，我就帮你定制一个那个鱼包。嗯，行。以后你爸那个啥多少？啥呀？以后你老爸的骨灰就放在这里面。在这里。给你一巴掌。